ESPN 预测小组给出了新赛季各队战绩的预测结果。东部一，凯尔特人58胜24负，上赛季55胜27负。下同二，猛龙55胜27负，59胜23负。3-76人53胜29负，52胜30负。四，步行者47胜35负，48胜34负。四，雄鹿47胜35负，44胜38负。六，奇才44胜38负，43胜39负。七，热火43胜39负，44胜38负。八，活塞38胜44负，39胜43负。九，黄蜂35胜47负，36胜46负。十，篮网32胜50负，28胜54负。十一，骑士31胜51负，50胜32负。十二，魔术30胜52负，25胜57负。十三，公牛28胜54负，27胜55负。十三，尼克斯28胜54负，29胜53负。十五，老鹰22胜60负，24胜58负。西部一，勇士61胜21负，58胜24负。二，火箭57胜25负，65胜17负。三，爵士49胜33负，48胜34负。四，雷霆49胜33负，48胜34负。五，掘金47胜35负，46胜36负。六，湖人46胜36负，35胜47负。七，鹈鹕45胜37负，48胜34负。八，森林狼45胜37负，47胜35负。九，马44胜38负，47胜35负。十，开拓者43胜39负，49胜33负。十一，快船35胜47负，42胜40负。十二，灰熊33胜49负，22胜60负。十三，独行侠33胜49负，24胜58负。十四，太阳27胜55负，21胜61负。十五，国王24胜58负，27胜55负。而在此前 ESPN 数据专家凯文·佩尔顿的预测中，西部爵士超越火箭排名第二，掘金、森林狼排在第四和第五，开拓者第八，湖人排名第九，东部则是猛龙第一。